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星夜。今天的影片，我们将彻底撕碎你对现实的认知边界。如果你发现你的邻居 DNA 里藏着非人类代码，而这一切川普早就在2026年的机密档案里看过了，而你还睡得着吗？就在上周，51区上空出现了物理定律无法解释的时空折叠。这不是科幻电影，这是 UAP 终极解密后的真实地球。今天我们不聊传闻，只拆解真相。人类与地外文明接触的秘密即将要公开，而你准备好迎接他们了吗？请务必看到最后，因为这关乎我们每一个人的未来。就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就在2026年2月下旬，全球发生了一件足以载入史册的大事。美国总统川普正式签署了 UAP 终极解密行政命令 UAP Ultimate Disclosure Executive Order。 这不是演习，也不是为了选票的政治秀，这是人类历史上最强权国家的元首正式向深层政府 Deep State 下达的最后通牒。所有关于非人类技术与地外生物实体的机密档案必须立即摊在阳光下。但为什么是现在？川普在签署仪式上语出惊人，他甚至公开点名批评前总统奥巴马，指责奥巴马过去在谈论 UFO 时那种似是而非、点到为止的态度涉及严重的泄密与隐瞒。川普直言，前任政府明知道真相，却选择玩弄文字游戏，这是在背叛公众知的权利。从科学角度看，这背后隐藏着信息商的爆发。当2026年的民用感测器精度已能捕捉到高纬度的扰动，政府再也无法用天气、气球来搪塞。川普的指令本质上是人类文明在进入2级文明前必须经历的真相洗礼。现在全世界盯着的是五角大厦那叠被尘封了80年、即将被强行开启的终极档案。这场解密是科技民主化对官僚体制的全面胜利。当川普的解密命令下达后，内华达州的沙漠深处神秘的51区随即爆发了前所未有的物理异象。根据最新的卫星遥测与民间观测者的报告，该区域上空出现了违反动能常规的光学扭曲现象。这不只是飞行器的移动，这更像是时空结构在被强行拉伸。在流出的初步报告中，这些不明飞行物展现了所谓的跨维度推进，它们不需要喷射燃料，而是直接操控空间的曲率，进而扭曲时空。在传统物理学中，要产生这种效应需要极大的能量密度，通常涉及E等于 mc 平方的极限转换。然而51区传出的低频电磁特征显示，美军可能早已掌握了某种基于真空零点能的动力源。川普之所以敢在2026年摊牌，极有可能是因为美国已经完成了某项关键技术的逆向工程封闭测试。科学界一直猜测 UAP 的5大特性：瞬时加速、极超音速且无音爆、跨界值移动、低可侦测性以及反重力，其实都指向同一个物理公式。当川普下令解密51区，那些隐形了数十年的观察者似乎也收到了信号，开始频繁出入三维空间。这不是在测试新飞行器，这是在向全人类展示，我们已经掌握了撕开宇宙维度的钥匙。如果说飞行器只是硬体，那么接下来的部分将让你毛骨悚然。前美军情报官员大卫·格鲁希在2026年的最新 Podcast 访谈中抛出了一个惊悚的震撼弹。他宣称，具备外星特征的混种生物 Hybrid Beings 早已存在于人类社会之中，且川普对此完全知情。这解释了为什么川普在签署命令时眼神中带着一种看穿一切的冷峻。从遗传工程学的角度来看，这并非不可能。如果地外文明的科技领先我们数万年，他们对 DNA 的操控可能就像我们写程式码一样简单。格鲁希暗示，这些混种生物可能在关键的科技研发、金融体系，甚至政治决策层中扮演着观察者
或引导者的角色。这就是费米悖论的终极解答。他们不在遥远的星系，而他们就在捷运上，在会议室里，在荧幕的另一头。在玄学中，这被称为星际种子的觉醒，但在高难度的生物学中，这是一场跨物种的基因渗透。川普的解密命令极大几率会包含这些非人类生物的 DNA 序列比对档案。如果真相真的被揭开，我们必须面对一个更严肃的问题：如果你的邻居或者伴侣拥有一半的地外基因，那他究竟是他，还是他们？2026年，人类正处于 AGI 通用人工智慧与地外科技双重夹击的临界点。川普解密命令中，最令科学界兴奋的莫过于那批被称为原始讯号的数据。过去，我们试图用无线电去寻找外星人，而那简直是石器时代的做法。现在，透过 AGI 的深度学习，我们发现 UAP 发出的信号并非语言，而是高维几何演算法。这完全符合物理原则，因为数学是宇宙的唯一共通的语言。AGI 在处理51区流出的最新数据时，发现其中包含了大量关于非欧几里得空间的导航参数。这意味着外星文明的交通方式不是飞，而是折叠。想象一下一张纸上的蚂蚁，它们要走很久才能到达对岸，但我们只需要把纸折叠，2点就会重合。这就是为什么川普急着要在2026年摊牌，因为这是一场关于维度控制权的竞赛。谁先透过 AGI 解读出外星文明的底层代码，谁就能掌握操控重力与时间的权柄。这不仅是太空竞赛的升级，更是文明等级的大跃进。川普对奥巴马的批评本质上是在愤怒，而前任政府差点让我们错失了这场进化之战的入场券。走到2026年这一步，我们已经跨越了那条无法回头的界限。川普签下的那叠终极解密令，本质上并不是为了满足我们的好奇心，而是他被迫按下了旧世界的关机键。过去我们总以为真相会像教科书一样，由权威机构慢慢告诉我们，但现实是，真相更像一场突如其来的海啸，瞬间冲垮了所有保护人类的堤防。当51区的时空折叠技术不再是都市传说， AGI 算出了那组连爱因斯坦都无法达到的上帝频率时，我们面临的不再是科技进步，而是集体信仰的崩塌。想象一下，我们过去几千年引以为傲的历史、宗教，甚至是对生命的定义，在高等地外文明的尺度下，可能仅仅是一段被设定好的程式码，或是一个失败的演化实验。这种从地球主人跌落到银河学徒的巨大落差，才是解密后最让人窒息的副作用。我们即将迎来一场没有麻醉的手术，每个人都必须在清醒中看着自己建立了一辈子的世界观被彻底拆解并重新组装。当人类急着用 AGI 去逆向工程那些不属于地球的科技时，我们是否想过，如果我们的心灵意识跟不上外星科技的维度，那么这场解密揭开的将不是通往光明的康庄大道，而是文明走向终结的倒数计时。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也觉得最近身边的人似乎不太对劲，有自己的观察及想法，又或者你也感受到2026年这股山雨欲来的诡异气息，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观点与亲身经历。我们很期待听到你的故事。最后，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为您揭露更多不为人知的科学与真相。我是星夜，我们下期再见。